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那有一段时间呢，没有给大家推荐 Python 的使用模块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简单好用的一个模块。它呢，主要是用来处理这个跟网卡相关的一些信息的。那好，我们进入到这个终端，还是到这个 IPython 里面去。那我们这个的模块的名称呢，叫做 Net Interfaces 啊，它应该是一个缩写，就是跟处理跟网络相关的一些信息，比如说我们比较常用到的获取网卡的 IP 啊，然后这个野马呀，还有网关呀 ，MAC 地址这些东西。如果按照之前的话，可能你需要去解析一些常用的 shell 命令，然后呢，把相应的字段给一个一个解析出来，那比较麻烦，也比较繁琐。今天的这个库呢，是真的非常好用简单，那我们就直接先安装吧。方法呢还是一样，还是用这个 pip 去安装。那因为我这边已经安装过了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就直接进入到 IPython 去 import， 然后呢，名字叫做 Net Interfaces。首先呢，我们去获取一下这个当前的所有这个接口啊。网络接口可以看到有这个 localhost， 然后因为我这个是 Mac 系统啊，所以呢它是110，就有点相当于说是 ETH0， 或者现在的乌邦托里面常用的什么 EMPS0S25 啊，这种网卡，这个就是 IPv4 的一个网卡。那后面呢其实还可以看到一些，这个一般都用不到了，就是 Mac 里面我们主要还是获取这个啊，这个是我们的无线网卡。那通过这个网络接口呢，我们怎么样去获取到这个网卡的 IP 啊、野马这些信息？Net Interface 里面提供了一个方法，叫做 if addresses， 然后呢，它的参数是对应的网卡的名字，比如说我这里是 EN0， 这时候我们回撤。那看到了它的输出呢是一个字典数据啊，然后呢看到字典的这个 key 啊，它是一个整形，比如说你第一个数据它是18，第二个呢是30，后面呢还有2，这几个就是它的这个字典里面的这个 key 啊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，我们可以 help 一下去查看一下 net interface 这个库里面的相关这个帮助啊。往下拉，找到这个 data， 有蛮多的，这个数据呢是这个库呢它自己定义的一个整形，然后这个数字呢它在不同平台可能会有点差异啊，比如说你 Mac 的这个值呢，那有可能不是16，可能是15，就类似的，所以你正常在使用当中呢，还是最好用它这个定义的这个常量啊，就底下的话它可能是根据系统来会做一些细微的调整，这个呢是一定要注意的啊。然后呢它这个定义的这个常量啊，其实呢它对应的是一个地址的族哈，地址族什么意思呢，就比如说这个找个比较常见的，比如说这个AFINET， 这个对应的就是这个 IPv4 的一个地址组，然后呢 INET6 呢对应的就是 IPv6， 还有一个比如说这个常见的 LINK 啊，这个就对应的像MAC 地址啊这些信息，它是在这个地址组里面的。那我们只需要记住这几个常用的就行了哈，然后我们退出来。像这个 key 后面对应的 value 的话，这个就是它对应的一个值了，比如说这个18，我们刚才看到的应该是
幺八，我们回去看看啊。幺八对应的应该是这个 link， 应该是它的MAC 地址哈。像这里面的，我们再找一个这个后面要看到它。像这个二，这是 IPv4 的。这个呢30就是 IPv6 的，我们主要看这两个就够了哈，推出来。像下面这个30就是 IPv6 的一些信息，有这个 IP 了、源码了，这一样的哈。然后呢，我们主要关注一下这个二，二呢就是 IPv4 族的。因为它这个数据呢是一个列表，列表呢就说明它有可能是有多个元素的啊。有多个元素呢，那比如说这里面，比如说一个网卡里面它可能配置了多个 IP， 那所以呢它这个呢里面呢是一个 list。在这个列表元素里边，它又是一个字典啊，又是一个字典。那分别对应的是这个 IP 的具体的地址，然后呢，这个是子网源码，然后还有这个广播地址啊。那好，这个基本的分析到这里啊。那我们比如说我要去取一个 IP 地址是怎么取呢？就是这样啊，我们把这个 net emphasis if。它给输进去，这时候我们是要跟上，我们就不能用整数了，我们还是用它定义的一个这个来取，因为呢它是一个列表，说明我们取第一个，比如我取第一个，这个呢是二，取第一个就是 address。然后呢，后面跟上 ADDR， 这个呢就是 IP， 我们打印一下。那现在我们得到的 IP 地址呢是192.168.1.6， 那这个呢应该是正确的啊。那如果说我要去取这个子网源码呢，那也是一样的啊。我们netmask一下，这是25.25.25.0。像这个广播地址呢，那我就不取了，就同样把这个 T 的值呢给它变换一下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还有一个比较有用的，就是获取这个对应的网关，就这个 gateway。库里面呢有一个直接的方法，叫做 get， 叫做这个 gateways， 然后呢直接回车就行了。那这时候呢，它会把所有的这个相关的网关信息给全部给打印出来啊。那它也是一个字典。那其实呢，我对应我们来讲，我们也是取这一条啊，取上这个 default， 我们走的都是 default， 对应的信息呢就是192.168.1.1，这个是我们对应的这个网关信息，就是这条啊。那行吧，那今天呢我们这个视频呢就来分享这么一个比较还是非常简单的，但是也很实用的一个跟网卡相关的一个网络库啊。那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